我不同意这个计划。许大校说，语气很坚决。大校，就是您同意了，我们也不会飞这个任务的。另一名飞行员刘上尉说，我们这2个机组只是借调到研究基地的，我们最终的指挥权在集团军，我们有权拒绝任何危及机组安全的命令。上次事故后，我们的师领导特别强调了这一点。林云显得很冷静。刘上尉，如果你们接到集团军的命令，要求飞这次任务，你们会执行吗？那就是另一回事了，我们当然会执行的。我能得到进一步的保证吗？林云目不转睛地看着刘上尉，他的眼神让我恐惧。我以这个直升机编队负责军官的名义保证，但是少校，集团军是不可能下这种命令的。林云没有说话，拿起电话拨了个号码。您好，找曾师长。我是 B436 项目研究基地。啊，对，是我。对，谢谢您。他把电话递给刘上尉。上尉，38军陆航2师师长的电话。刘上尉接过了电话。是我。是，师长。我明白。是，一定。他放下电话，没有看林云，而是转向许大校。报告首长，我们已经接到命令，确保完成此次任务，时间和航次由基地确定。不，立刻告诉你们的上级，在没有找到可靠的安全措施之前，基地将停止一切观测飞行。许大校斩钉截铁地说。上尉手拿着话筒，犹豫着。他将目光转向林云，其他人的目光也都集中在他身上。林云咬着下嘴唇，沉默了2、3秒钟，伸手从上尉手中拿过了话筒，另一只手按断了电话，重新拨了一个号码。您好，是6号首长吗？您好，这里是 B436 项目基地。是，我是。我们想知道，昨晚我汇报的事情，上级是否已有决定？好的。说着，他将话筒递给许大校。总装备部6号首长。许大校拿着话筒，神色严峻地听着，最后只说了3个字：是，首长。就放下了话筒。
然后他转向所有人，郑重地宣布：上级命令我们按照林云少校的方案进行捕捉未激发状态球状闪电的试验，同时指示基地暂停其他工作，把力量集中到这个试验上来。希望大家在各自的岗位上恪尽职守。会后，请项目组的技术负责人留一下。从坦克试验基地回来时，林云自己单独去了一趟市里，整整待了一晚上才返回基地。现在我知道他去干什么了。之后，谁也没有说话，人们在沉默中慢慢散去。这沉默的锋芒显然都是指向林云的。中尉，林云轻声叫住了正在离去的飞行员。请你理解，如果是在战时，这只是一次普通的出击罢了。你以为我们怕死吗？郑中尉指指自己的胸膛说：我们只是不想无价值的去死，就为一个肯定一无所获的实验，一个按照莫名其妙的理论由莫名其妙的人设计的莫名其妙的实验。刘上尉说：我想就是丁教授也不会坚信这样真的能捉住雷球。丁仪一直没有说话，对刚才发生的一切他也无动于衷。他点点头说：如果一切都精确地按林少校的方案去做，我就能确信。2个飞行员走了，会议室只剩下许大校、林云、丁仪和我。长时间的沉默后，许大校严肃地说：林云，你这次太过分了，你把自己进入基地后的行为前前后后的仔细想一想。在工作上，你一贯我行我素，独断专行，为了实现自己的想法不择手段，习惯于超出自己的职责范围去干涉一切，常常绕过基地领导自行其事。这次更是通过特权和非正常渠道，越过好几级机构，直接向最高领导层传达你的主观臆想，传达不真实的信息。你这样下去是很危险的。不错，基地的其他同志以前都容忍了你，
但这都是为了工作。军队也不是处在真空中。我们清楚你的背景对这个项目的分量，也珍惜你这个下情上达的渠道。但你把这种容忍和同志们的信任当成了纵容，越来越不像话了。这个实验完成后，我将向上级写一份客观的报告，说明你的行为。同时，如果你有自知之明，就请自己离开基地和这个项目。大家已经很难与你共事了。凌云低着头，两手放在双膝之间，刚才的冷静与果断荡然无存，像一个做错了事儿的小女孩。她低声说：“如果实验失败，我会承担更大的责任的。”实验成功，你的做法就对吗？我觉得没什么不对的。丁仪说：“非常规的研究就需要采用非常规的推动方式，否则在这个僵化的社会里，科学将寸步难行。”唉，如果我当时脑子活一些，超级加速器的项目也就不会被取消喽。林云抬头感激地看了他一眼。丁仪站起身来，来回踱起步来，脸上又露出了那惯有的坏笑。至于我是不会承担什么责任的。我们理论物理学家的任务就是提出假设，如果得不到实验的验证，我们的责任无非是再提一个。可是验证您的假设是要冒生命危险的。我说，与要得到的东西相比，这是值得的。您到时候又不在那2架直升机上，这么说当然容易。什么？丁仪突然暴跳如雷，你的意思是让我也上直升机，以显示某种气概？没门儿！我这条命已经有主了，那就是物理学。告诉你，我不上直升机。没人让您上，丁教授。许大校摇摇头说。散会后，我走到没有人的地方，拿出手机，拨通了那个号码，只响了一声，就听到了林将军沉稳的声音：“喂，陈博士吗？”他能猜出是我，令我十分吃惊。这至少说明高层也在关注我们的研究。我将会议的情况向将军说了，他立刻回答道：“
你说的情况我们都已经清楚，但这是非常时期，急需这个项目的成果，所以一些险是必须冒的。当然，凌云这种做法不好，甚至可以说是非常恶劣的。但他就这性子，有时候也没办法。我们以前在这方面也考虑不周。明天将向基地派出一个总部的特派员，负责研究一线与上级的沟通。不过陈博士，还是谢谢你的信息。将军，我主要想说的是，丁教授的理论也太玄，太令人难以置信了。博士，现代物理学的哪个理论不玄？哪个又能令人轻易置信呢？可是凌云拿来的丁教授的理论设想和计算过程，我们已经让更多的学者和专家看过了，对他设想的试验也经过了慎重的考虑。另外，你可能不知道，丁仪并非第一次参加国防项目，我们对他的能力是有信心的。不管他的理论多么玄，这个险值得冒。在以后的2个星期里，我才真正体会到军人与平民的差异。像这样一个以常识来看十分荒唐的试验，项目组的大多数成员都持坚决的反对态度，同以凌云为代表的少数人形成尖锐的对立。如果是放到地方上的研究机构之中，是不可能顺利进行下去的。每个反对者都会以让人抓不住把柄的方式消极怠工或暗地里拆台。但在这里不同，每个人都真正的尽心尽力。凌云发出的命令被坚决执行，很多执行者的军衔都比他高。当然，也不否认这里面他的个人魅力在起着作用。项目组里有几个高学历的年轻军官，不管对错，总是死心塌地的跟着他跑。一同参加试验的还有刚调来的碳杆防御系统的几名工程师，他们改进了系统的硬件部分，将碳杆增长了1倍半，并将系统安装到直升机上。同时，系统的控制软件也进行了修改，除了软件的目标识别部分之外，还对其触发判定部分进行了反向设置，使碳杆在目标熄灭的瞬间弹出。正式试验这天，基地所有的人都来到起飞场地，使我想起了1个多月前第一次空中放电试验时的情景。与那次一样，这也是一个晴朗
无风的清晨。这时，真正轻松的似乎只有那2个将经受生命危险的飞行员。他们像第一次一样，在救护车旁边与护士们自如地谈笑着。林云穿着一身作训服，像每次起飞前一样，走向装有探杆系统的那架直升机，但刘上尉拦住了他。少校，探杆系统是自动运行的，上面有1个飞行员就行了。林云无言地推开上尉的手臂，登上了后排座舱。上尉盯着林云看了几秒钟，也爬进了座舱，默默地帮助林云系好伞包。他手指上被雷球烧掉的指甲还没有长出来。丁仪又在一边嚷嚷起来，生怕别人把他拽上直升机，再次声称他的命是属于物理学的，全然不在乎旁人鄙视的目光，还说他又进行了更深入的计算，更加确定了自己理论的正确，雷球肯定能被捉回来。现在这个人在我们眼中的形象也只有江湖骗子能对上号了。目前除了他和林云，没有人对试验结果抱任何希望，只是祈祷直升机上的人能逃过这一劫而已。2架直升机轰鸣着起飞了。当电弧在空中噼啪作响的出现时，地面上每个人的心都抽紧了。按计划，当雷球被激发后，电弧立即熄灭，装有探杆系统的那架直升机将靠近目标至25米左右的距离。当雷球熄灭时，探杆将自动弹出，牵引着一根直径不到半厘米的超导线，接触那被丁仪认为存在着空泡的位置。那根导线连接着放置在机舱内的已放空的超导电池。直升机编队渐渐飞远，电弧变成了清晨蓝天上的一颗银亮的星星。下面发生的事情是我们以后才听说的。